大家好，欢迎来到疯狂电影区。今天给大家讲一个机器人借助旅行偷拍各种女孩子的照片并且上传到网上的故事。小花是一位开着房车到处旅行四海为家的女孩子。一天，小花正走在路上，这时路边出现了一个机器人冲她招手。机器人表示自己的零件出现了故障，需要去到一个很远的地方进行更换，希望小花可以载她一程。小花心想，机器人也不会对自己产生多大的威胁，于是就答应了。机器人上车后就坐在小花旁边，他趁着小花认真开车没有注意自己，就开始用自己特殊的双眼对小花进行扫描。原来这个机器人的眼睛可以扫描出女孩子身体的各项参数，相当于将身边的小花看了个遍。两人一路同行，可是走着走着车却突然爆胎了，无奈只好暂停行进。他们在车外坐下，小花注意到机器人一直在看手机，还以为机器人有什么急事儿。询问过后，机器人表示不急，可以等小花修好车一起走。到了晚饭时间，他们一起上了车。在车上，机器人故意摔倒，然后扯掉了浴室的门帘。在小花洗澡前，机器人表示自己要完全关机休息了。小花看了看掉落的帘子，又看了看睡着的机器人，放心地脱下了衣服。此时的机器人虽然没有睁开眼，却用自己身上隐藏起来的摄像头拍下了照片。趁着小花洗澡，机器人开始利用那些照片写博客编故事。恰好小花出来拿沐浴露，看到了醒着的机器人以及他身上的摄像机。小花暴躁地将机器人赶下了车。夜里趁着小花熟睡，机器人用手变成钥匙打开了车门，他坐在睡着的小花身边疯狂拍照，然后继续写博客。没想到小花突然惊醒，愤怒地按掉了机器人的开关。第二天离开前，小花让机器人下车了，并且告诉他以后不要再这样了。机器人一口答应，可是小花刚一走，他就又开始寻找另一个目标了。好啦，今天的电影分享就到这里了，记得点赞和关注，下期精彩继续。